大家好，大家好，我叫约瑟夫啊，我是一个盲人，在中国啊，现在各大城市本来是说要复工的哈，到4月1号以后都有点严格，特别是在浙江嘉兴这边，我所在的推拿店都那个一天好几次来通知，今天卫生局的来把这个所谓的什么通告给贴在门上，就不准营业。那我请问一下，我们这个残疾人朋友国家也不给个好的补贴啊，那我们该怎样去生存？我们该怎样去生存？这是一回事。然后咱们的这个店里的那个牌子都叫拿下来这是我们在大陆唯一生存的一个渠道都这样。我请问这个所谓的这个 government 是怎样来给残疾人朋友带来好的生活的？给大家看我眼睛看不见呢，我只能靠这种。大家看这个，杨超，你给我对准一下。等一下啊。什么？停止录制。摄像头选择器，后置摄像头按钮。摄像头选择器，后置摄像头，摄像头停止录制。摄像头选择器，前置摄像头按钮。你给我对一下，把这个对一下，好吧？能不能对到？杨超，你帮我对着这个摄像头。这个纸。这个纸。对着这个摄像头，能不能对着？能对着吧？你看一下，这样，这行不行？能不能？是不是我把这个拿着你拍？对。就摄像嘛。我喊你拍就拍。不是拍照哦，是那种摄像机那种，直播那种录播。这个我不一样的。或者等会阿姨下来帮你弄吧。好吧。所以说我们残疾人应该怎么办呢？这个真的很恐怖，很恐怖很恐怖我给大家介绍一下现在目前全国，我们大多数的盲人都是靠这个靠盲人开盲人按摩店来生存，还有大部分呢是靠这个打工来生存所以说很多企业没有好，咱们的这个唯一生存之路也不能好我向这个有关部门
你得给我们一条生路啊，我们该怎么办？对不对？有钱都没地方买，那更不用说我们唯一的一条出路就没了。你们一定要有良心一点啊，不然的话就遭到这个天来灭你们啊！天谴啊，天谴！你们再牛逼，没有上天牛逼吧？对吧？没有上帝厉害吧？你们也是人。好了，我就说这么多，这是我一点点建议啊。返回摄像头选择器，前置摄像头。我不想听那些就是说废话，为残疾人谋福利啊什么的，这实际的生活都没有保障，谋什么福利啊？停止录制按钮。